精彩的歌在心里。手机里虚拟人物按照指令跳起舞来，演员申亚兰听到声音跟自己一模一样，先是感到惊讶，接着被逗到哈哈大笑。AI 科技日新月异，虚拟人物可以按照个人特色打造之外，直接在 LINE 里面打开。在那边打开以后，你就可以直接看到这一个人的形象，你可以跟他讲话聊天了。还可以透过手机直接跟虚拟人物互动。TVBS 携手科技公司合作推出 AI 明星虚拟人，把艺人的外形特色甚至是个性声音复制到虚拟世界，替粉丝提供跟偶像互动的平台。如果这个明星或是艺人，他把自己的这个知识库好好的建立在 QBAI 的后台，那他把这个放在他的脸书，那任何一个民众可以直接就是跟他的这个 AI 的分身好好的一问一答，呈现给观众看到的那些视觉享受是不一样的。那我们一定要跟着时代的脉动去走嘛，我相信应该会让我们这些影视产业的会有对让观众更大的视觉冲击。AI 明星虚拟人汇聚 TVBS 七位艺人，除了有陈雅兰，还包括修杰楷、韦如、房思雨、Dora、谢宇之、曾子瑜以及名医江坤俊，都将在线上跟粉丝用不同面貌相见。TVBS 新闻速探与餐饮台北仓报道。